大家好，现在咱们看到的呢，是中国的末代皇帝溥仪的退位诏书。这个诏书颁布于1912年2月12日，到这里，中国2000多年的封建帝制宣告结束。这个退位诏书呢，实际上是以这个当时隆裕太后的口吻而去颁布的，因为当时这个溥仪啊，只是一个6岁的孩子，根本没有行为能力。诏书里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：“于意何人，因一姓之尊荣，服兆民之好恶。”这句话怎么理解呢？实际上是当时清朝的这些封建统治者呀，为了这个自己的面子，在退位的时候摆出了一副高姿态。这句话的字面意思是说，皇帝退位是为了百姓不再受苦，自己不得已而去退位。其实当时这个溥仪的退位啊，根本没有那么容易。清政府呢，提出了很多的条件。隆裕太后和清朝的这些遗老们帮溥仪争取到一个优待清史的条例，这项条例啊，为溥仪争取到很多的这个优待条件，比如说保存这个皇帝的尊号，还可以住在紫禁城，身边的太监宫女还有侍卫依然保留。最重要的一点啊，就是要求这个民国政府每年要拿出400万两白银提供给这个溥仪当生活费。就这样，这个溥仪呢，在北京故宫，也就是紫禁城，又过了10多年养尊处优的生活。直到1924年11月5日，冯玉祥呢派人带兵进入紫禁城，逼迫溥仪离开皇宫，并且取消了溥仪的一切优待条件。从此呢，溥仪正式离开了居住了10多年的皇宫。后来呢，又逃往了天津，再后来呢，又去了东北，开始了他一生颠沛流离的生活。好了，关于这个末代皇帝溥仪的退位诏书呢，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